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幽灵。今天咱们来玩对抗赛，我会让雪球投手搭配一些其他的角色来防守要塞。第一场红方阵营全部都是小推车，不过他们是拥有百倍攻击效果的，这样就弥补了战力上的差距。死神被击杀以后产生了一个自爆的效果，成功阻挡了小推车军团的第一波攻击，雪球也是分别掉落在了两边，并没有给红方造成太大的阻碍。圣诞老人此刻是带着小精灵一起杀了出来，这个雪球的位置啊刚刚好，所以小推车这时也没有强攻，毕竟他们是有百倍攻击的优势。现在雪球消失了，小推车迅速发起了第二轮冲锋，几个大胡子是留在了下方不停的输出啊，他们的目的是要尽快消灭圣诞老人，这样小精灵的召唤就会被打断了。目前看来这个战术是非常成功的，雪球投手能否坚持到最后呢？现在这个局势已经是很明显了，蓝方想要翻盘基本上是没机会了。小精灵还在坚持啊，他卡了个位子干掉了大胡子，说不定还有希望哦。这司机小哥的皮确实挺厚的。Nice。第二场红方全部都是牛头人，蓝方的配置也是调整了一下，前方是魅惑女孩，中间有一辆坦克镇守，上方是两名使用百倍攻击的骷髅攻手，目前已经是被解决掉了，最后还有三名百变大师，看来也要被全灭了。牛头人的冲刺效果在群战模式中那是非常具有杀伤力的，不是你死就是我亡，这是玉石俱焚之招啊。现在坦克也被敲爆了，最后就看魅惑女孩的能力是否能够帮助蓝方取胜了，这个能力是可以策反敌人变成我方的战力。现在已经是看到成果了，红方的人数逐渐在减少，蓝方的雪球投手也还活着，雪球也是制胜的关键呢，这一局真的不好说哦。谁先出手谁就赢了，哎呀，还是牛头人快了一步。最后一场红方使用的是混合部队，前排基本上都是挡子弹用的，后排的虚无君主和巨人武士充当主要战力，蓝方有死亡之眼和小精灵团队，后排有数巨人和武器大师，还有一名可以使用百倍攻击的头毛手。最后一局蓝方能否挽回一点面子呢？我们马上进入战斗状态。雪球直接是把羊皮盾全部击破了，并且带走了红方一半的兵力，只要打得准，雪球绝对是小兵们的噩梦。我去，我好像看见了超浓，这是两个雪球旋转之后产生的挤压效果，真的是超浓，这还玩个屁呀、啊、不是吧，后面还有兵马俑，就是没有超浓也是稳稳的，看来蓝方是把运气全部都用在了最后一局。好的，咱们这一期的对抗赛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期再会。